我说唐公子，我跟着你东奔西跑，这么大年纪，什么时候上头？唐公子，这大半夜的早点休息吧，船头待久了会着凉的。我们是不是快到了？啊，不对不对，这个像是田木岛。田木岛？这岛。 是海妖岛，海妖，对，我们得绕开它才行。什么声音？小心！ 是什么？怎么会有如此大的帮？这些黑衣人是谁？天魔岛之人以打劫来往船客为生，岛主以食人煞气为乐。那黑衣人，他就是传说中的岛主。 黑衣人的煞气，怕是油尽灯枯了。小宝。
死者已矣，公子切莫如此伤心。多谢几位的搭救之恩。公子你太客气了，这是应该的。不知你手上的明珠可以卖给我吗？公子不要为难，舍弟只是开玩笑。是你们救了我，这个应当作是报答吧。公子豪气，在下佩服。小棒与我情同手足，望诸位能善待于他。嘿，那是自然，公子大可放心。我们从东土大唐而来，前往小蓬莱，刚好路过此地。不知公子是哪里人士，去往哪里？地图之上便是我的家乡，我和小棒是出来游玩的，我该回去了。主公，出来。那行，你的手受伤了。谢谢啊，我叫若水。我姓唐，名敖，字怡婷。走到这儿，然后再绕过来，然后直接到了女儿国了。对，那就是往那个方向。没错，这边。对。哎，之前这老头腻腻歪歪的不想过来，此时怎么对女儿国这么感兴趣？我也很感兴趣。你还嫌海风不够大，真善良。我喜欢。我给你说了。皇上怎么还没到？国舅，小玉已经在找了。是你？你打我干嘛？我看你快昏死了，打架你看活不活呀？那也不能打人吧。皇上，祭天马上开始了，哥快点走啊。你们这身装扮有违国礼，记得要换。
听小力气还挺大的。鞠躬。我在这儿。鞠躬，您没事吧？小心点。国泰亨通，二拜万民安康，三拜子嗣绵延，起举国选妃，凡官员家眷中未婚女子都可入选秀女，入宫怀子嗣者皆可封妃。是。这女人呀，就是不能惯着，说的就是。姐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我那婆婆太难伺候了，整天就知道买胭脂水粉，以后老是在家看孩子，别在外面给我招蜂引蝶了。嫂子，你这次怀的定是个男孩。哎呀，已经生了四个女儿了，希望这次是个儿子，这样我就能在婆家抬起头了。我看听说怡香阁出了个花魁，我打算去看看，你要不要一起去啊？杜公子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小美人，想我了没？听说你娶的小男子很伤你。天哪！哎哎，快来快来！咱们到前面的酒馆喝两杯。看那孕妇，怎么是个男的？满脸的胡子。他们好像在笑我们呢。你们三个妇人是在笑我吗？你们明明是个妇人，这穿靴戴帽混出男人，你们这帮老骚货小蹄子也不去照照镜子，还敢嗤笑于我。就是小蹄子，怎么办？我真是亲的。你们这是触犯了国礼，是要见官的。就是，又伤风化，这是就是又伤风化。快说，还不像话！人来了，走开！快说，根据女儿国礼法第一条，妇人扮男子者，押入府衙，劳役三月，罚金50，手刑50。跟我们走吧。大人，我们出道规定不知礼法，可否饶恕？什么？你们不是女儿国之人，来人把他们速速绑了带走。哎，不是不是，我们是女儿国的人。凭什么呀？不如我们先去衙门看看情况再说。我们跟你们走。走吧。九公子，这九公，这个地方怎么那么多怪事儿？我们也没做错什么呀。舅父，我不想选妃，此事已推三年了，不可再推。那些大臣之女，矫情又聒噪，我实在是不喜欢。你是君王，
选妃是为了绵延子嗣，则可凭喜好恣意为之。可怎么也得选一两个自己喜欢的吧。我看民间女子倒是温柔贤惠，比大臣之女要好得多。女子皆贪婪，你若动情，他们便会得寸进尺。可是民女在朝中又没有靠山，进宫怎会自恃呢？那就让查理斯先去选一批品貌尚可的民间女子，随大臣之女进宫甄选。多谢舅父。下半辈子都不用愁了，你可不要打他的主意啊！哎，哎，大人，站住！大人，草民们酒醉穿错衣服，触犯国礼，又胡言乱语，现在自责不已啊！为表歉意，特献上明珠，以赎其罪。竟有如此大的明珠，还请大人原谅我等。尔等可知错？知错，知错，知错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作为妇人，怎能随意喝酒？更不能男子打扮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发了！我的明珠，我的明珠！老婆子，你个小锤子，为何笑我老婆子？讨厌！你个老骚，不跟你们闹了，你们先逛吧，我呢，先去发财了。嗯，嘿，老板，我这里呢，可是价值2000斤的绝世珍宝。哎，别碰！今天本小姐开心，只要1000斤，全部拿走。小姐，说实话，我这是小本生意，买不起这些。不过您可以去国舅府，他们应该能开得起这个价格。国舅府，此地民情不同啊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出事了！这出了天大的事！李大人昨夜死了，你们不知道啊，死得太惨了，心都被人掏了。听说皇上和国舅背负在查案，就在府衙里面呢。是啊，女儿国几十年都未曾出现命案，如今死了人还是个官职。王上也要来呀、太可怕了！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就是他们，把他们绑了去见王上。是是。这又是怎么了？你们为何要抓我们？带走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今日未喝酒，未穿错衣服，你们为何要抓我们呢？参见王上。昨日可是你们送给李大人一颗明珠？是。是我们送的。
可是心有不甘，杀了李大人又夺回明珠。大人，我们怎么可能为了一颗明珠杀人呢？就是，你们搜搜我们身上怎么会有什么明珠呢？你们在街上游玩，怎么可能随身带着？既然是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我们怎么可能不随身带着呢？我们真的没有偷。舅父，我觉得他们说的有些道理，不如派人继续追查明珠下落，或许就能找到真凶。你们速速去打探明珠下落，这两个杀人重犯先押到地宫去。是，带走。李总管，我看了，东西都很好的。你去吧，我留那位女子喝口茶，顺便仔细看看她的东西。是，小姐，跟我来。好嘞。皇上有令，削犯人唐敖进宫问话。可是国舅的指令，王上的指令，难道你想违抗吗？嗯，这国舅府就是不一样，那卖个东西还要留下吃晚饭。参见小主。你们叫什么？恭喜小主成为秀女，奴才们是来为小主更衣的。我成了秀女？是的，小主，在选妃之前，由奴才们负责您的宫规教导、仪态，还有饮食起居。你们肯定弄错了，我是来卖东西的，才不是当什么秀女的。得罪了小主，李大人有令，半个月内要见到一个仪态万千、知书达理的秀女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要干什么？川儿，救命啊！我足，放开我！救命啊！放开我！救命啊！参见王上。免礼。王上，李大人真不是我们杀的。我知道，此次进入女儿国，除了你们三人，可还有随从。还有一个水手，但他不会武功，而且昨天夜里跟我们一起回到了船上。女儿国不产利器，杀人会株连全家，更何况死的是官者。难道说还有人进入了女儿国？此人是为了明珠杀人，还是杀了人以后顺手夺走了明珠？或许我们找到明珠以后才会有线索。这段时间你就先待在宫中，你的那位朋友我会再想办法的。多谢王上。还是叫我若水吧。嗯。王上，那国舅这边该如何交代？舅父，这么晚了你怎么来了？为何将重犯女子召进宫里？我是为了尽快调查出明珠的下落。为了查案？嗯。那为何册封她为美人？是为了让她放松警惕，露出马脚。你是君王，查案之事交给大臣，怎可自己涉险查案呢？舅父，一个小小的美人伤不了我的。而且女儿国这么多年来
第一次发生命案，我想亲自调查。别碰我！下来！下来！下来！别撞我！快下来！不要！可以啊！不能再淡了！下来！不要碰我！下来！下来呀！皇上，奴才昨夜收到王上旨意，天未亮就带人到了翡翠宫伺候唐美人，怎奈唐美人一直阻止我们，奴才有罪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这封锁我实在是不习惯了。你刚来不习惯也正常。走吧，我带你去王宫四处转转。唐美人请。若水，不知女儿国的风俗为何如此不统一外界？我也是此次出游才知道的，回来偷翻禁书后发现，其实50年前的女儿国与外界并无差别。至于为什么会发生改变，禁书上也并未记载，只知道在50年前的女儿国发生了不少事。当时的国王，也就是现在的舅父，因叛乱海祭了曾经深爱的舅母，后来又退位扶持我父王上位。那国舅应该知道此事。舅父是不允许我们女儿国的人外出的，我此次出游也是趁着他闭关的时候偷偷溜出去的，所以也不好问他。但我自己也并未查到任何证据。让异族人乾坤颠倒，大家竟然恍然不知，还没有一点线索，实在是有违常理。你若实在不喜欢女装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那太好了。你这一路游历都去过哪些地方呀？此次出洋游历走过数国，印象最深的是君子国。此国人人可谓君子，他们为善为宝，无论富贵贫贱，言谈举止莫不恭让有礼，就是小商小贩也是浩然不争。还有长臂国之人的手臂较之常人要长，以打鱼为生。晋人国身材短小，生活于深山，善爬树。哎，你遇到的海妖之地是田盟岛境内，又称为海妖之岛。还有劳民国、巫贤国、黑木国，各国风土人情迥然不同。你去过那么多国家，最喜欢哪个？当然是我大唐了。是本王唐突了，你来自大唐，自然是喜欢大唐。大唐虽不及君子国人，但也是圣贤辈出，帝国无国，尤其是这景色风光更是胜于诸国。比如江南景色宜人是秀丽之色，北地风光无限是雄伟粗犷之色。真想去看看你说的大唐啊。我想知道国舅为何要禁止所有人外出啊。典籍记载，舅母泽丰大人曾外出游历数国，后来叛变，想必舅父一直怀恨在心吧。那也无妨，圣贤之书可以默写，大唐山水可以书画。如此甚好。小世子，何人在里面嚎叫？这么气愤？是李大人新选的秀女，不愿缠足，正在调教。唐，你在哪里啊？快来救救我呀，疼死了。你快救我出去，疼死我了。快来人呐，堂兄去宫里当美人了，救不了你。什么？他去当美人了？嗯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谁啊？我是世子，你忘了我还打过你一巴掌呢。是你呀？那你快放我出去啊，我都疼死了。他们天天都裹着小脚走来走去，怎么就你一个人疼啊？哎，不瞒你说，我这个脚啊，从小就有病气，如果要是再裹的话，我可能下半辈子都走不了路了。这样我
是不好。世子，不要听他说，我看了他的脚，无碍。求求你了，世子，只要你肯放我出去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我会武术，我还有好多珠宝都可以给你。我还会讲笑话，还会做很多好玩的东西。你会做好玩的？啊。怎么样，厉害吧？林娘子，你好生厉害啊！求求你了，不要再叫我林娘子了。不叫你娘子叫什么？可以叫我小林子啊。实在不行，叫我小杨子也可以。成何体统？你在我身边没个名分，这要让下人看见，少不了轻贱你。我要怎么跟你说，你才能明白？哎。哎，林娘子，你干什么去啊？不要再叫我林娘子了。哎，你耳朵不疼啊？孟子曰：“民为贵，社稷次之，君为轻。是故得乎丘民而为天子，得乎天子为诸侯。”得乎诸侯为大夫。此句之意是百姓最为重要，国家其次，国君为轻，所以得到民心的做天子，得到天子应允的做国君。简单的话来说，有了百姓才有了国家，有了国家才有君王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你的手受伤了。画中的本王为何穿着女装？你觉得这样好看吗？这都是那位唐姓美人所写。是的，国舅，王上还特免了此秀女裹足，在宫中装扮的也是不男不女的。王上还说唐美人不是凶手，正在四处找明珠来证明唐美人的清白呢。国舅，舅父，女儿国以男子为尊，你作为王上却自甘下贱，穿上衣裙你想做什么？我只是一时好奇。好奇？我倒要问问你，这大唐之物为何会在宫中？他又是从何而来？他虽然不是女儿国之人，但是我喜欢他。好一个喜欢！来人，将此人押入祭坛，明日海祭。从今日起，没有我的旨意，王上不可以离开宫门半步。
舅父，我都已经说了跟他没关系。他擅闯女儿国，杀害官者就是死罪，如今魅惑你，男女颠倒，欺骗于我，就更得死。官者不是他杀的，他也没有魅惑于我。带走，走走。给我好好反省。你别说，唐美人还真是书上说的红颜祸水啊。我们家堂兄可是要去小蓬莱求仙问道的，怎么可能谈情说爱？倒是你们家王上哥，不爱江山，爱美人。哎，小玉，我哥呢？哥，快走吧。怎么办，九公，你就别转来转去了，我看着头晕。公子，莫不是你喜欢上国王那丫头了？我喜欢。什么？我喜欢。哎呦，堂兄，那我以后是不是该改口叫你唐贵妃了？我们走吧。九公，快点了。哎，好嘞。我们真的要离开女儿国吗？对啊。你真的愿意跟我走吗？怎么，你不愿意带我走啊？我是真的没有想到你会跟我一起离开女儿国。女儿国有舅父，我要你就可以。哎，哥，你怎么像个女人一样？叫姐，以后不许叫她哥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我现在跟你讲了，你也不懂。等离开这儿，你自然就明白了。那不如你也抱我一下吧，我以后娶你当世子妃。想什么呢？娶我？我娶你还差不多。也行啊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怎么样，里边没人？禀国舅，里边没人。国舅，禀国舅，王上和小世子不见了。
蚌精进入女儿国？这海里有些蚌精和鱼精不是很正常吗？况且你上次还带一只小蚌回来。女儿国有封印，这些精类根本进不来的，小蚌只是个意外。如此巨蚌，国舅能应付吗？蚌精，你是如何进来的？50年前，你用禁术封印了女儿国海域，迫使我贝类退避海外。如今又害死了我儿，夺其精魄。我就是拼了半数的修为，也要进来为我儿报仇雪恨。封印确有此事，但我女儿国人从不外出，杀你儿之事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休要诓我，精魄在此，你还想狡辩不成吗？是你杀了我们官者。是我，受死吧。封结界，分明是你们里外勾结，害死我儿，夺取精魄的。若是我取，又为何会在官者手中？好，那你把他们交出来，我来问问。他们已经离开了，你现在去，或许还能追上。我先杀了你，再去追赶他们，也不为迟。住手！老头。找我们干什么？是不是你们害死我儿，夺取精魄的？你儿谁啊？我们都不认识。那我问你们，明珠是不是你们给的那个胖子？小棒，小棒，看来确实是你们害死了我的儿子。你是说明珠是小棒的精魄？小棒不是我们杀的，杀他的是海妖，简直是一帮黄口小儿。引血入潭。抓我没那么容易。
手下留情，小棒！啊！是孩儿不孝，让父亲担心了。休要胡言，是凡人歹毒，为父此来是为你报仇雪恨的。父亲且慢，听孩儿解释。杀死孩儿的真的是海妖，惊魄是我甘愿赠与王上的。两年前，孩儿闯入黑风结界，中了封印之毒。经元具足，是王上以其血救得孩儿。谢谢你。你还会说话？若水的血竟有如此奇效。王上是难得一见的圣贤之躯，可解封印，亦可解封印之毒。站好了，要小心啊！知道了。当时趁着国舅闭关，我便带着王上离开女儿国出取物。路经田木岛，被海妖围困。我修炼尚浅，不敌妖物，只好与他同归于尽。临死前担心王上安危，便将惊魄吐出，望能在危急时刻护佑王上。王儿，你怎么如此痴愚啊？惊魄若在，修炼百年还可成形，万一伤着了，灰飞烟灭呀！可若没王上，黑风结界封印之毒，孩儿又怎能扛得过去？父亲，答应孩儿，莫要再伤他们了。以前为父不知真情，今后断然不会再伤他们了。王上，莫要怪我父亲鲁莽行事。不会的，你父亲也是爱子心切，一时情急。小棒这就走了，王上多保重。小棒，谢谢你。兄弟，祝你早日成亲。当然多亏有你。小棒，老妖婆，你这是乘人之危呀！杀了我女儿国这么多人。成你之威又如何？
舅父，此阵浊气太盛，会伤其根本，可否换个处罚之法？你作为女儿国的王商，竟想离开女儿国？你眼里可还有女儿国的子民，还有我这个舅父吗？老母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依照女儿国的法典，为死者祭天。滚回宫！你们两个人，明日一早给我离开女儿国，否则跟老妖精一起祭天。谢谢国王丫头，还有你们两个臭小子，你快走吧，舅父应该马上就到了。我还欠你一个人情啊！以后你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招呼一声，只要能办到的，老夫一定帮你。老妖婆又是你，啊？舅父，你放过他吧，他也是爱子心切。你怎么打人啊？你为了他不仅骗我，还想放弃王位离开女儿国。我培养你十几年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？舅父，不是这样的。我王丫头有情有义，你却冷血无情。杀人偿命，天经地义，你受死吧。我放你一马，国王丫头，记得有事找我，告辞了。你是谁？为什么救我？你不是九公。这不是九公是谁啊？九公不会武功，也没有来过女儿国。但他对女儿国很是了解。
是泽峰大人，你当年不是被海祭了吗？当时船进了大海，突然下起了一场大雨，火被雨水浇灭了，而我疼得晕了过去。等我再次醒来的时候，才发现已经不是女儿国境内。你把九宫如何了？又是什么时候跟上我们一起来的女儿国？女儿国被封印了，我一直没办法进来，直到我听到你们在轩辕国茶铺里的谈话。公子啊，依地图上看，女儿国距轩辕国着实很近，而且老夫出洋数次，从未听闻该国。如此之地，我们还是不要去了吧。哎，开门啊，九公来了。九公，出发了。好，快点啊，九公。所以说，你有了地图，才闯过了黑风结界的。不是因为地图，是因为地图上若水的血。我说呢，我一上船就一直拿着地图。你回来想干什么？当年的事不是你想的那样子，我亲眼所见，亲耳所闻，此时你还在狡辩。亲耳不可全信，眼见未必为真呐。快跑！王上，王上，不好了，王上。怎么了？四大男臣一致推举泽峰大人为王上，他们还说，还说什么？还说晚上要带兵进宫夺位。快去传唤医官。是，大人。我要杀了你们！王上，王上，王上，不好了！四个男臣要杀出宫门，跟我去宫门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是怎么把我从王位上拉下。
我以国王之身，诅咒了女儿国所有的男人。我以国王的名义，诅咒女儿国所有男人，从今日起，俯首女子，为奴为婢，承载女子所有痛苦。从今往后，女儿国便是女人的天下，男人犹如蝼蚁，委身于我们女子。造成今日之祸，若云，放下往日怨恨，让女儿国重回往日。好像已经死了。泽风，泽风，泽风，王上，你出来了。
你脸色不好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就是有点累了。小鱼说你看了爷爷的典籍，可是祭坛那边有什么不妥？不碍事的，典籍上说浊气三天就会散了。真的？你没骗我？嗯，堂兄，找我什么事啊？昨晚若水在藏书阁里面发现了关于祭坛浊气的书，你告诉若花，我想知道若水在书里到底发现了什么。好嘞，这就去办。输了吗？没有。我说，今天就算了吧，明儿再找吧。哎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今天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嗯，不就换了身衣服吗？那我这身衣服好不好看？哎，就那样吧。哎，什么叫也就那样啊？我为了你穿女装，又为了你瞒着哥哥进藏书阁里面找关于有浊气的书，你就这样说我呀？还别说，你这套衣服啊，好看，真好看。真的啊？嗯。那以后都这样穿，好不好？好，你怎么穿都好看。走了。哎，这个颜色也好看。好看。堂兄，天气这么好，我们上街转转吧。你们见到若水了吗？哥哥说他有事儿，让我们先找你玩。他去哪里了？我去找找他。哎呀，不着急，我们先去街上给哥哥买点。嗯。给姐姐买点吃的，不着急。若花，你有没有在藏书阁找到关于祭坛浊气的书？那个藏书阁里面书太多了，我一看到书我都头疼。不着急。哎呀，我们走吧，走走走走。这边，来，好。哎呦，你要进去啊？好。哎，行，这我行。哈哈哈哈哈。这个东西真是又便宜又好，买的可划算了，太好了。
喂，唐兄，你干嘛去啊？唐兄，唐哥哥跑那么着急干嘛？你没发现街上的人都很奇怪吗？有什么不对吗？你穿的是女装。我本来穿的就是女装，倒是你怎么穿的不男不女的？我，到底是怎么了？女儿国就此覆灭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女儿国为什么会覆灭？三日之内带上若化速速离开女儿国，请进。破咒之法，需舍身破咒，以爱祈福，大爱若止，咒子破。你曾对我说过，民为贵，社稷次之，君为轻，乐民之乐，忧民之忧。治国之道当以民为贵。孔子曰，夫君者周也，仁者谁也，水可载舟亦可覆舟，说的就是这个道理。如果我的死能换来整个女儿国的平安，身为君王，我该如此。只可惜我不能和你一起回大唐了，也不能陪你游历天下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陪你。苏州看鲜花洗净嘴巴洗穿鞋头遥望星海隐秘耀眼。若水，我跟你说过，无论发生任何的事情，我们一起承担。唐啊，若水，不，我不要你死。化解大灾难呐，皇上！你这样